还真有人以为不看是真的不看。好吧，这可能就像有的人听不懂冷笑话一样。 Anyway， 跟随这个系列视频，你就能成为一名全游迷。我是莫扎金，如何成为全游迷的第二集，我们现在开始。在上集视频中，我们学习了包括英语、多斯拉克语、瓦雷利亚语等语言构成的全游十大经典台词，作为全游迷线下实际使用的街头暗号。弹幕上还补充了 My Lord, My Queen, My Lady, Your Grace, Chaos in the Ladder, 以及 Shame， 对应这些经典台词，实际也泼出了一部分的角色。既然全游中 Valamogulis， 那么整个全游中手上沾上鲜血最多的、全游中杀人最多的角色是谁呢？成为全游迷，你必须了解的《权力的游戏》杀人如马排行榜 Top 5。权力的游戏杀人如麻排行榜第五位，瑟西·兰尼斯特。施家长女瑟西和弟弟詹姆·兰尼生下的三个孩子都死绝后，她成为了绝对心狠手辣的女政治家。她的名言是：在权游中，你不当赢家，只有死路一条。Power is power， 权力才是力量。而作为第一大反派，在阴谋阳谋各大战略和杀戮主角之外，她不顾君临无辜百姓，利用蜂王藏在地下的野火，导演了贝勒大教堂爆炸案，死伤数以万计。瑟西红酒端起，杀戮指数三颗星，名列杀人如麻排行榜第五位。全游杀人如麻排行榜第四，艾利亚·史塔克。奔狼之血的二丫是狼家幼女，排行老三。她从君临政变逃生，前后化身男孩、侍女、乞丐，一路流亡，最终进入黑白之院，白嫖了无面者的技能，通易容之术行杀人之道。作为全游最顶级的刺客，二丫在刺杀夜王前只杀了不到百人，但当他把瓦雷利亚钢匕首插入夜王身体时，夜王以及夜王率领的异鬼尸鬼大军瞬间爆炸，碎成冰渣。二丫一战成名，数据刷到万计，杀戮指数四颗星登上第四。杀人如麻排行榜第三位是被排行第四的二丫 shutdown 的夜王。夜王是森林之子，为了抵抗维斯特洛先民的侵略，将龙晶插入人类胸膛而创造了军事力量异鬼的领袖。他最变态的能力就是把死去的生命复活为他而战，是十万异鬼和无数尸鬼的法力支援。普通的击杀是无法杀死异鬼和尸鬼的，必须用龙晶、龙焰、火焰或者瓦雷利亚钢才能消灭他们。而由于夜王又具有冰魔法，加上其体内本身具有龙晶，所以上述的龙晶、龙焰都对夜王无效，唯有瓦雷利亚钢才能杀死夜王。无论是单兵作战还是带兵打团，所到之处尸横遍野，小手一抬原地起立，杀戮指数五颗星登上第三。全游杀人如麻排行榜第二位，龙妈。龙妈丹尼利斯·塔格利安作为真龙族，她拥有真龙基因，不怕火烧，还奇迹般的孵出三龙，技能点有防火、骑龙、控制龙焰，以及强大的军队、男人的忠心啊，不包括他和群众的支持啊。曾经最核心的是她超长的头衔称号，甚至有专属的播报员为您介绍。You stand in the presence of Daenerys Stormborn of House Targaryen, rightful heir to the Iron Throne, rightful Queen of the Andals and the First Men, protector of the Seven Kingdoms.The mother of dragons, the Khaleesi of the great grass sea, the unburnt, the breaker of chains. 但在第八季第五季《龙妈疯了》编剧疯了中，龙妈骑龙屠城，火烧军旅，报私仇家仇成了无差别杀人，大有他爹蜂王之风，简直丧病。一人一龙半级刷出的数据，就远远超过了龙妈前几集在东大陆杀过的人的总和的几倍还多，杀戮指数八十颗星，登榜第二。权力的游戏杀人如麻排行榜首位，杀人如麻，杀人偿命，究竟是谁排行第一？究竟是谁要接受大家的审判和制裁？你还有你们都出来，杀戮指数三百颗星。如果你觉得进入全游杀人如麻排行榜太复杂了，那么这一步绝对让你一步速成全游迷。你准备好了吗？和所有的全游迷一起书写联名书，要求重拍《权力的游戏》第八季，并且给全游第八季的两位编剧创作者寄礼物，聊表心意，地址我已经打在屏幕上，会接收到。完成这一步，速成全游迷，地址都给你了，能不能成全游迷就看你自己了。以上就是如何成为全游迷第二季的全部内容，都看第二季了。
下一集你们期待吗？如果你觉得视频还有点意思的话，求赞、求下面求关注，感谢大家的观看。放心，只要不是这些原因，视频更新肯定不会拖。我是木乃金，如何成为全游民？我们下期视频再见。